临近北戴河会议和9月3号中共大阅兵之际，当局也开始了高压维稳，街头气氛十分紧张。根据访民提供的消息，从7月20日下午3点开始，北京开始对访民聚集地进行持续1周的大清查。当天傍晚就拉走了4车访民。访民王女士披露，目前北京的气氛非常紧张，到处清理民众，闹得人心惶惶。大量访民由于担心遭到截访，纷纷在被遣返之前寄出大量上访材料。就是给中央各大部门寄信，一寄就是30封、40封信的那种形式的，赶紧把信寄出去，如果抓去就抓回去呗。现在都有点惶惶不安的那种。有冤情在身的王女士本身也是访民，即使嫁到北京与丈夫同住，也同样遭到骗警上门威胁，声称如果她去上访，就要将她遣返回原籍。我现在也是有危险，他就说你不准到处去瞎窜，我的活动范围内不能涉及到2环以内，往天安门广场附近都去不了。我一去，一车人警察都直接奔我去了。上海访民刘东宝30多年前家被强拆，一直未获妥善安置，临时住房里的家具又被城管人员抢劫。他坚持上访，仅这2年累计被刑拘次数就达到9次，共270天。最近刘东宝因为再次进京上访被拘留，刚刚才被释放。他说，有不少上海访民近期进京维权，被抓回上海后全部关押在黑监狱里。那么去了就被抓回来了呀，这段时间都关起来。到了北京，马路上走走就被抓掉了，这马路上到处在抓人啊。